我们正式进入正题。我们在日常工作当中处理震动异响的问题的话，我们是否会经常遇到类似这样的场景？假如说，这个车主跑过来跟我们修车师傅说，我的车开着开着，有时候会呜呜响，很烦人。然后呢，师傅就把车开出去入室，然后在外面转了半天，使劲听啊。然后都听不到有什么问题，然后回来就跟车主说没有问题啊，我试车的时候一点毛病都没有发现，没有你说的呜呜响啊。然后车主可能就不信，然后就带着师傅一起在外面去转，开到了，他听到了那个呜呜声，那个响声，然后兴奋的跟车主说，跟师傅说，你听，现在这个声音你有没有听到？就是这个呜呜声。然后可能师傅很用心的、很使劲的去听，他最终会给你一个答案，就说没有啊，没有声音，我没有听到你所说的，一切都正常啊，发动机就是这样啊，对吧？有没有遇到过这种场景？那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你会不会以为，这个车主会不会跑过来逗我玩呢，对吧？或者是第二种场景，刚才是说的是声音的，那第二场景，假如说我这个车开到100公里每小时以上，然后我车主说感受到我的车在抖，我的脚有点麻，然后呢，但是他跟师傅一起出去入室的话，可能师傅还是感受不到你所说的那个震动，或者说场景三，哎，车主说有震动会有声音，然后呢，修车师傅也感受到了，对哦，是有震动，是有个声音，好，那我就帮你修，然后修好之后呢，这个车就还给了车主，然后车主开出去，然后就又跑回来，就跟师傅说，你没有帮我把车修好啊，我还听到那个震动跟声音啊，你没有修好啊，对吧？那这种的话，如果遇到这样的场景、这样的问题的话，我们有可能就是谁都没办法说服谁，对吧？我们也不知道应不应该相信谁，对吧？那如果是你们在入室的时候边开着车边讨论着，是这个声音还是那个声音？如果路上面车比较多的话，那这个也是比较危险的一个事情。所以不管你们各自感受到的或者听到的震动或者声音，它是怎么样的，那如果是有一个设备可以帮你记录下来，然后呢，你只需要点一下鼠标，在这个数据上面留下一个记号，这个记号就是说明在这个时间点，你们都感受到了震动或者声音，然后我们再回到办公室，然后再把数据回放出来，你们再慢慢的去讨论你们各自认为的故障是怎么样，你们听到感受到的声音震动是怎么样，回到办公室再慢慢去分析讨论。那这样的一个有这样的一个设备才是最好的方案，对吧？那我们看一下，为什么会出现类似上面的三个场景？三个场景为什么会出现这个？因为震动跟异响都是我们人的肢体或者是耳朵感受到啊，听到的，这些都是很主观的东西。然后每个人感受都是不一样的，这是存在个体的差异。像我耳朵灵敏点，我可能会听到，你未必能听到，对吧？还有，就算你也听到了，我也听到了，但是呢，每个人对声音的一种表达啊，或者对震动的一种感受啊，其实也是不一样的。假如说我听到的是呜呜声，你可能听到的，你表达出来可能是呼呼声，对吧？那这样不同的一种表达，那谁能确认我们两个人说的是同个问题、同个东西呢？对吧？那所以这是人与人之间是存在差异的，存在差异的。那还有就是还有一个心理作用，不知道
你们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？就是说，一旦你注意到一个声音，它在你脑海里面，它会慢慢的变得越来越清晰，即使它彻底消失了，然后呢，我还是总觉得它还在那里，对吧？那这个就是一个心理的作用，这就是心理的作用，就好像前面陈景山那我的修车师傅，我知道是这个故障，我把车也修好了，也修好，车还给你的时候，然后由于你的心理的作用，然后你仍然觉得那个声音还在那里，或者那个震动在那里。那如果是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如果我修车师傅我没有一个数据去证明，哎，我的问题帮你修好啊，对吧？那你很难去说服这个车主的，很难说服这个车主的。如果你没有数据做支撑的话，你很难去证明你把车修好啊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会觉得，哎，震动异响的问题是很捉摸不定的，很捉摸不定的。然后呢，业内的人呢，好多人在视称它是一个玄学，很玄的东西，对吧？但是我觉得，如果你有一套科学的诊断方法，其实震动异响没有我们认为的那么玄，没有我们认为的那么玄。那么我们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，其实我们需要什么？我们需要的是一个能够给你客观数据的工具，因为这个工具它的数据可以证明你的车有没有问题，即使车主感受到有震动，然后修车师傅没有感受到震动，你可以通过这样的设备数据来告诉你，哎，震动大小是多少，对吧？你感受不到，你可以去拿另外一辆车的数据去跟你车主这台车的数据做对比，可以确认车主说的这种情况是否存在，对吧？并且这样的数据还可以帮你快速去定位故障在哪里。那如果是前面陈景山所说的车主因为心理问题，你车修好啊，他认为你没有修好。那如果你有一个数据，你有车修理之前的数据跟车修理之后的数据做对比，那你就很容易去证明你是去消除车主的顾虑，因为这样的数据可以证明你的修理工作是有效的。这个数据可以告诉你，我修理之后，这个数据这个震动的数值是下降了多少。那这样的数据可以给你一个支撑，对吧？我们的 Pico MVH 设备就可以给你这样的一个数据，它是处理震动异响问题的最佳的选择。